离职后最美妙的部分，当然是推工作群，再关闭所有的叫醒闹钟。好安静的世界，好爽，不会有更爽的时刻了。艾特刘月，你们的方案什么玩意儿？今晚必须再给3到5个备选。抱歉，我已离职了，这个群忘了给退了。爽，这就是最爽的时刻。不是节假日、旅游旺季，机票、酒店都好便宜啊！朋友们，我自由了，我过2天就去找你们玩，还不用人挤人，爽死了！我妈被他看见工作日这个点躺在床上，也太可疑了。妈，我开会呢，下班给你打回去。要是让我妈知道了我失业了，指定又睡不着觉了。我不对劲，我最近失眠特别严重，我晚上3、4点都睡不着觉。我该不会因为离职要得焦虑症了吧？那你是几点起的呢？下午3、4点。那你说你最近公司有发生什么事儿吗？有客户为难老板，你们最近还加班吗？你怎么突然对前司这么感兴趣啊？以前讨厌到下班根本不能在你面前提。你不懂，在局里和看戏根本不是一种心情。谁今天有空出来吃饭？我跟你不一样，我要上班。是啊，别出来拉仇恨了。以前上班的时候觉得自己是低能量老鼠人，现在感觉自己是3天没被遛的狗，无聊的我都想找个人谈恋爱了。等等，一想到自己没工作没收入，还敢在出租屋里跟男人爱得死去活来的，怎么听都觉得完蛋了。哎呀，睡到自然醒，边吃午饭边看自己喜欢的剧，这种不需要着急做什么事的感觉太舒服了。等等，牛马摆烂久了，都不知道自己什么行情了，知己知彼，刷会 boss。您好，不是双休的工作不考虑哈，连着发10个。今天也是为改善就业市场做了努力，发工资了，吃顿好的。昨天是发薪日啊，怎么没有进账短信呢？哎，这么久了，第一次为离职感到心痛啊！不行，不能这么丧，能让床得向上，才能才来。你这不上班了，状态今儿好啊，皮肤都清透了。嘿嘿，虽然有不上班的功劳，但主要是我用了全新升级的 PL 看不见粉底液3.0，清透的原生水光感，大半瓶都是精华，贼服帖。挺牛啊！你以前上班都不化妆，现在在家不出门了，竟然还化妆。你不懂，工作不配见到我的好脸色。人就是要待在没有天花板的地方，舒坦。怎么余额只剩下4位数了？我下个月要还的花呗，还有马上要交的房租。不行，赶紧打开一下招聘软件，修改一下简历吧。我上份工作天天都不知道自己在忙什么，怎么写简历才能显得我又专业又符合市场需求呢？直接把全公司的招聘信息复制在自己简历上。不上班的脑子就是好使啊！这个公司怎么把我拒了？好焦虑！这个公司面试单成2小时起，更焦虑了。我跟你说，你怎么回事啊？怎么又活人鬼死了？我好像又要开始找工作了，好难过。我感觉我自己被生活打败了，而且每个面试的 HR 都要问我这段空窗期在干嘛。空窗期真的不对吗？你可别跟着别人一块欺负你自己了。这段空窗期是难得的自我校准时刻，你的焦虑90%都来自于别人都在前进的错觉。重要的不是找到工作，而是找到自己适合的位置。谢谢你啊，大夫，我好多了。哎，你今儿说话怎么那么有文化呢？因为我离